报道。总统马英九日前出席了屏东太武乡的永久屋入住典礼，还说呢这里好漂亮，跟桃花源一样。不过之后呢就被记者踢爆说根本不是入住，而是落成哦。那么现在呢还有一些记者就联手写下一个网站呢，记录不一样的看法。他写到那一天呢，其实很多地方根本都还在施工，根本用不着来举办落成典礼，甚至还有一张照片上面写着呢，居民待在家门口被反锁在外头。原来是红十字会规定11点大家统一发钥匙，也让居民觉得相当纳闷。走上阳台挥挥手，15号出席屏东太武乡永久屋落成典礼，马总统兴致一来，当场吟诗作对。陶渊明在《桃花源记》里面写的句子：“千脉交通，鸡犬相闻。”其中往来众作，习如外人。但重建区真的是马总统口中桃花源吗？长期关注莫拉克重建的新闻网记载，却不是这么回事。由当地公民记者一张张拍下的照片呈现真实原貌，大批村民坐在家门口却被反锁在外，不得其门而入，理由是红十字会会统一在11点帮大家开门。所谓自己的房子，可不是要去就能去。我是觉得有点诡异，因为他们都会说前几天都可以进去啊，他就是因为开幕当天就是反而门被锁起来，他们觉得很奇怪这样。为什么不能进自己？好像没有哎，他们就说这是一个规定啊。撰稿记者觉得好纳闷，不止如此，永久屋工程根本没完工，处处可见施工痕迹。大阵仗举办落成典礼，其实只能参观，不能入住。部落从山上迁下来，那他们在这边的生计怎么办？因为还是有很多人是要靠山上生活的这样子。对啊，这方面的重建就是协助的或是政府的帮忙就比较少，因为他们就是会把就是钱花在比较看得到的地方，比如说盖房。虚有其表的入住典礼，官员报喜不报忧，让当地居民是有苦说不出。三立新闻黄宝彤、薛文豪台北报道。也是让灾民觉得很不舒服哦。这是外交部安排回台的驻外大使呢，前往了八八风灾的重建区来参访。那么之前总统马英九要驻外使节要记得带相机来参访，已经引发争议了。没想到现在让灾民觉得更不舒服的是呢，这群使节说是要了解灾民的生活情况。不过呢，光是听简报参观农场就花掉将近2个小时的时间，参访永久屋的时候却只是坐在游览车上面绕了一圈就离开，让居民觉得自己好像是动物园里面的动物，让人家来参观。马总统一声令下，驻外使节81人全跑来参访八八重建区。便当简报结束，要亲自走进重建区吗？只见3辆大型游览车开进了永久屋不算宽的巷道内，以时速不到30公里的速度绕行永久屋一圈。原来驻外使节们都坐在游览车上，隔着车窗玻璃，边吹冷气边看永久屋外观。要来看动物的，还是看人？来这边看动物是不是把我们当作是动物啊？动物园啊！我快三台啊，两过我拄啊行过来，这里叫人民啊，我唔知啦。居民还纳闷，到底游览车上坐的是谁？20分钟坐游览车绕行园区，驻外使节能看到什么？在车上看，因为时间不太够了，但是我觉得这个简报至少让我们有一个整体的概念。外交部安排的参访驻外使节花了1个小时10分钟吃便当听简报，接着分别用20分钟参观永久屋和有机农场，最后又回来开座谈会。也就是说，至少有2个小时大家都坐在室内，唯一的参访仿佛把永久屋当观光区，根本没和民众接触。至于总统要驻外使节带相机，只有少数人带，而且是放在腰间，动作很低调，由外交部派员全程拍照。只是搭游览车在重建区走马看花，恐怕又引发争议。三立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有鉴于之前的争议，那么在今天屏东来意部落也举行了第一期的永久屋落成典礼。不过现场没有看到总统马英九，倒是派来了阁揆吴敦义来参加。不过因为之前就被说永久屋入住典礼只是做做样子而已，所以呢上午整场活动可以看到呢，活动上面避免入住这两个字，改用落成典礼。就连吴奎致辞的时候也只讲入，也完全没有提到入住这两个字。戴上原住民的头饰，行政院长吴敦义到来意参加永久屋落成典礼。仔细看，这次活动挂的布条避掉入住的字眼，还加上原住民收获季一起庆祝，遣词用字小心翼翼。新来意部落能够顺利的落成，打拼流汗，所以才共同打造了这样一个温馨的家园。
虽然还是颁发入住礼金给住民立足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怕用错词，全程没提入住这两个字。因为两天前在屏东太武乡的永久屋才被踢爆，入住典礼拢是给。啊，永久屋什么时候好啊？还没有，还不定啊。明明屋外还是一片黄土，无法入住，不过却打造犹如桃花源的食品屋，还安排头目陪着马总统参观。只是总统前脚一走，草地绿树就通通不见，只剩一片荒芜。会怎么样？它也就会一点黄黄的。除了太武乡永久屋还不能入住，长治百合园区也有饮用水的问题，因为接的是简易自来水，品质没有人控管，居民只好自己提山泉水使用。灾后重建，永久屋纷纷落成启用，却频频引发争议。不管是普罗旺斯还是桃花源，看起来问题还是很多。三立新闻黄家明、田居达，屏东报道。好，没有去落成典礼哦。那么今天总统。